跨过台北市来看新北市的选战，民进党新北市长参选人林佳龙就是新北市欠一个有雄心壮志的市长，唔能向现任的市长侯友宜下战帖。佮就是讲侯友宜无材料解决的南口5股的交流道是伫交通部长任内政绩。侯友宜就回应讲，当初中央是大细心，而且核定时林佳龙已经卸任啊。侯友宜昨接受节目访问时表示讲，伊会继续承担新北市。侯友宜市长，请接下我的战帖。林佳龙和民进党定调参选新北市长，随向现任市长侯友宜下战帖。这边称讲新北市欠一份有志向的建设拿督，佮有气魄的市长。认真拍拼做代志，我们要让市民看见新北市不断的在成长跟茁壮。林佳龙讲，伊伫交通部长的任内解决侯友宜无法度解决的南口5股交流道扩建，侯友宜嘛做出回应。交通部来巡查的时候，我代表林口地区，代表新北市民强烈的抗议反对，不能厚此薄彼。当110年7月核定的时候，交通部林部长已经离开了。针对市政议题起来交锋，侯友宜曾接受节目专访，讲会继续承担新北市方认为是正式表态人任。选举都是一个短暂的时期而已，最重要要把握当下，好好把自己的角色工作办理好。那未来我们会保持这样一个热忱，继续来承担。林佳龙找2位新北市议员担任竞选总部发言人，分别是兼任新北市党部主委何柏文，和兼任民进党发言人李坤城。侯友宜的竞选团队敢找好啊？因为我是新北市的市长，好好的做代志，正市政。面对林佳龙的挑战，侯友宜依然强调市政上重要。连任之路看起来也是以坚定的态度来面对变化多端的局势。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